十句新对不起。大家好，我是蕾蕾，我们今天要来玩的是快速画比赛。Part 2，这是非常进阶版的哦。有些规则跟上次一样，我们开始吧。Go。第一局开始。哇，画太高了。哇哇，这一局蕾蕾完成。哦，哈哈哈哈，蕾蕾获胜。第二局，第二局是哇，救局跟佩佩猪，好难哦，球子耶。下一局，哦，这个是冰淇淋蛋糕，好，要把里面的那个装饰画出来哦。开始。哇！哦，这一局妈妈赢了，下一局。角落生物哦，开始。有点小。这蕾蕾比较上手。对啊。我已经三只了。妈妈也三只了。还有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画什么？我剩下一只啊，没关系。好难哦，只有一只，差不多哦。哇，这个是蕾蕾画的。很可爱哦，这个蕾蕾画的好可爱，对不对？超可爱的，这个妈妈画的，有点小丑。好，下一局，现在目前匕首 Go。下一局，史迪奇开始。哇塞，耳朵的缺角要画出来哦。馒头，我这个可以去。啊，吐出去，不小心，十斤星对不起。啊，你在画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，耳朵一定要有缺角。嗯，我剩下肚肚了。给你画一个吧。哇！有七八分像蕾蕾画的，不是蕾蕾画的。那我们有要求，耳朵的缺角一定要画出来。有接近角。然后呢，妈妈的，还没画完。妈妈的耳朵缺角，差点画没有画出来。好，下一集。接下来是艾莎，那个马尾一定要画出来哦。开始。我之前画过那个最短的那个，哇塞！好紧张。我头发有点。
把马尾画出来。阿三，对不起。太大声。我太大声，你太小。好笑。我看看也是吧，太肥了。但是有马尾有要照要求画出来的。OK OK， 过关。妈妈的没有，太好，太好，不用看了，不用看了，不用看了。好笑。好。这次比赛是雷雷赢。耶！这一局呢，我们要来玩友谊赛，我们要来挑战画爸爸。爸爸戴帽子的样子，牛仔帽的样子，噔噔！哇哇哇哇哇哇！好帅，好帅，好帅，好帅！好，预备备，开始，开始！哇塞！我觉得我应该会画得很丑。我也觉得帽子好难画。不，我是觉得我的鼻子，我天哪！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！妈妈蕾蕾笑翻了。蕾蕾画这个是老爹呢，这个是那个老爷爷。而且我觉得我画的鼻子好好笑哦。妈妈画可爱版的。蕾蕾画的比较快，但是妈妈画的比较漂亮。妈妈赢。喂喂，不公平，不公平。友谊赛嘛，开心就好了啦。我们现在每周都有三部影片，分别是礼拜二、礼拜五、礼拜天，记得要准时收看哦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接下来我们要画对方的脸，开始。你跟我画那么丑，喂，很丑哎，很丑，不要，那怎么？